女星车祸心有余悸，谈创伤泪崩现场。我半个月前我才发生车祸，我们是红灯停下来，后面的车子撞上来。我发现真正的伤是在后来，就有一天我的呼吸变得很急促，他们说你恐慌，你可能就是车祸的那个后遗症，就会突然觉得说我怎么我在这里，然后亲人都不在旁边，你没有办法一个人待在一个空间里面。今晚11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了。